中国在东突厥斯坦建立了所谓的职业中心，称为东突厥斯坦的集中营。以中国当局为指导的 BBC 记者在中国当局的指导下单独访问一些地方。英国广播公司记者约翰·萨德沃斯在前往伊斯坦布尔和哈萨克斯坦东部地区之前，东突厥斯坦东部囚犯的一些受害者通过拍摄照片和信息，例如中国政府所获得的信息地址，维吾尔族人适用于所谓的教育营政策，穆斯林儿童似乎被拘留在家中。中国官员仍然坚称他们是东突厥斯坦东部唯一的教育学校，但长期以来没有人住在 BBC 访问的房子里。在香港，当地政府试图将引渡协议转交给中国，而反对他的抗议活动则转向了北京和伦敦政府之间的1997年中英联合声明。随着1842年以两国鸦片贸易为基础的鸦片战争的爆发，英国战胜了清朝时期并征服了香港。伦敦政府于1898年通过租用香港99年来控制香港。在1997年，香港特别行政区移交给中国之前，中英联合声明于1984年签署。除了香港是中国的一部分之外，该地区还通过一国两制的形式转移到中国，以确保英国建立的资本主义生态系统的延续。欧洲官员报告称，北约军方官员正在研究改进其防御系统的方法，以使俄罗斯的中程核导弹成为可能。他认为，前五角大楼官员兼联盟专家吉姆·汤森德说，这将使我们与俄罗斯人一起回归。伊朗首都德黑兰星期五礼拜的伊玛目阿亚图拉穆瓦哈德·可拉米说，以色列想要摧毁这个国家的核电站，他们说这足以瞄准目标。伊朗将继续超过浓缩铀的限制，但这不会生产原子弹，表示他们认为这些武器不合法且需要它们。从7月7日开始，我们想要生产铀，他们不应该想到一次袭击，他说。俄罗斯、英国直布罗陀自治政府的伊朗油轮谴责对伊朗油轮的拘留。我们谴责直布罗陀政府于7月4日在英国海军的帮助下夺取巴拿马国旗油轮被使用了。